呀，烫死我了！哎呀，烫死我了！勺子。差不多。好像很厉害的，烫死我了。差不多啦，耶！有绿的，有红的，也挺好看哈。这个是弄好了，哇，烫死人了！哎呀，我忘记放鸡蛋了，气死我了！算了，难怪我觉得少了一些胆花呢。哎，哎呀，实在太笨了，真笨啊！我忘记鸡蛋了。哎，牛，好，我的鸡蛋不会浪费的，炒鸡蛋。岂有此理啊！怎么可能忘呢？想想办法，又是一味菜，一样的嘛，要熟了就行了嘛。这个锅是两边走的，用一个月亮，好。就弄一个形状像月亮这样，动一下，好，这个月亮太漂亮了，耶，成功，好，现在煎另一个了，好，全部下，对了，这样就不浪费时间了。在练呢，你看我天天在说，很多香港人都说我说的不错的啦。我有一个同学的妈妈说，我看见你的那些综艺，然后呢，我看见你说普通话，我觉得你为我们香港人争光啊！七宝哎，你好好做哦，啊，我等着吃呢。弄好了，可以做好了，来来来对呀、啊。来，走去吧，我们去看看。让我来看一下你看吧。Good morning， 早上好。哦，早上好。你饿不饿啊？去吧，你去叫他们上来吃饭。楼下的那帮子。快点叫他们，别晚了。哇！哇！我先收一下玩具吧，妈妈在叫我们去洗洗澡了。Cyberspace is the place that is. Chloe! Chloe! Yes? Tom! 你好慢哦，天空先生。哎呀，天空先生。这两个漂亮的小姐姐是谁呀？他说这两个漂亮的小姐姐是谁呀？那两个小姐姐是谁呀？你看着她，她像一个汤圆。哇！然后这个像什么？你看，包子，这样你绝对记住了。你说是吃的，马上记住。包子姐姐和兔子姐姐不知道。我也会念口令啊！谁会念口令啊？你呀、啊，你再大声一点，跟弟弟他们说。叮叮，绕口令。可可口渴要水喝，可可口渴，可可。不要紧张。妈咪。嗨。老师。想怎么样？想站起来说啊？这么正式。没事的，你就不懂了，你就就这样就行了。妈妈经常这样，没事的，可以的，人家猜就可以了，不用全部说得很清楚的。谢谢。你是不是需要果酱啊？然后你把那个
好吃吗，儿子？不能这样说哈，虽然是真的。太健康了，又健康又有营养。谢谢。你既然做得这么好，不如，我同意了。跟你们真好，但是我不能不给这个机会给你们，他们也要诚实一下妈妈做的事情嘛，对不对？明天是你啊？不如我们定杠杯吧。我不知道，我已经做完了，就是后面的都是你们的事情，我不管。我告诉你，我女儿最喜欢吃泡面。真的泡面，对。儿子，你想吃我做的饭吗？但是我们想吃啊，我们想。没有，他也想吃。我再弄。差不多了。哇，我觉得会做饭的妈妈都是了不起的妈妈。你也会吧？不会。那你做什么早餐给我们吃啊？泡面。这个东西，面粉。嗯，我一向在超市里看见都不会拿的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面粉，对，放进去吧。放多少？多少？等你放，我这样。放你看看哈。对，一路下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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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，好，可以了，差不多。然后鸡蛋放好了，就放牛奶就可以了。哦，两个鸡蛋。对。那你怎么知道放那么多面粉？等一下再下呗，感觉。我感觉。对。我的天哪！没，他们也有说明书写的，但是我很喜欢靠感觉。没事，就看自己口味。对。是吗？对。这不要硬了，好像一拖那个石头就行了。放多了就会变那样，对不对？放多了你就会比较辛苦一点。他们吃起来就没有那么松软，因为他没有那个搅的东西，没有那个发开的东西，对。你过来呀、啊，他很喜欢我做那些的时候早餐，他通常都会帮忙的。对，好，够了，差不多了。这个是卖谁的？这个你不是天天跟我弄的吗？就是用面粉啊，用那个。哪里弄？搅。缓慢的。这样手很难受，这样对了。对了，对了，来妈妈开锅啦。他跟进来在玩吗？他在玩，聊天。然后火不要太大，然后油就这样，对不对？就一点点了，因为他不想他煎锅嘛。哦。对。你搅啊，你不搅我怎么弄啊？这个非常容易，你肯定会的。我已经看过了。对呀、啊，这个很容易。好吧，你来打，你来打。也行啊，是不是今天没有吃够，各位？小心啊，妈妈拿住，我怕你丢了。马上就出师了。倒吧，对，倒完了。哇，你家七宝是属于那种就是说话贼慢贼慢的那个动物，叫什么来着？树赖，对不对？什么树赖？对，就说话特别特别特别好慢，对，就是他，是吗？对，然后我又是个暴脾气，快点！通常妈妈都会说快点的，是吧？快点，他应该会。我是觉得他太慢了，他就比通常的小朋友都还慢。对，需要思考一下。哇，他的思考太多了。哎，到。对他每天24小时在思考。那就是证明他将来会做一个科学家。对，对，你不要妨碍他。他喜欢玩游戏。啊。然后我看完那个电影叫《头号玩家》之后，我就放心了。啊。我觉得我们家有肯定有用的。所以你要给他思考嘛，要不是他怎么切记了？他说：“你别烦我，你别烦我，你不得叫我快。”对。然后他自己在他世界里面他出不来，然后你要喊他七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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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喊了很多声他还听得见。对他很认真的在想，但是你也不知道他在想什么。那你要去了解的。我们妈妈都是要学习比较多一点。对。真的。你看自己坐那乐，这是为啥？你告诉我。他在看书，哎呀，好棒啊！好棒、啊！我最喜欢孩子看书，自己拿书来看。你要问他你在笑什么呀？他这种笑，你知道吗？能给我分享一下吗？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要笑，然后其实他那笑也不发自内心的感觉。他看到一个有趣的东西，我觉得。对。哦，毛毛虫，他们学校在最近在研究这个。这样好。嗯。
这是什么？这是木炭啊。哦，这个小虫。这虫子叫什么来着？哎呀，好厉害哦！3岁多，女孩都能回来，讲得很清楚。幼儿园发生什么事情？对，怎么样？老师今天教什么，吃了什么东西？嗯，刚刚就回来，我问你吃什么了，在幼儿园？啊？饭和菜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怕一个这样孩子给你，不是你教他，是他教你。真的？很好啊。真的，他来锻炼你，锻炼你呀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我以前很快，没有办法等。不是我在他。我也是，我老公就是派来自我的。对，所以你已经训练好了，之后再生孩子，就很适合了。对呀，你不是火象吧？啊？你是火象吗？你是几月？什么叫火象？啊，我是9月17。你想送礼物给我，只要记住9月17。送礼物。对。哎，这时候我们节目录完了吧？太过分了，不能之后再聊吗？好啦，有了有了，快了。但是这个一定要反过来。哇，你看，哦，有那种好不好看？拿回去吧。走吧。谁要加饼 ？Hello， 你手里拿的是什么？我看看。这是什么？哎呀，好漂亮，好可爱 ，so cute。这边都会动。我们要选一下吧，每个人想要玩的三个项目。他肯定喜欢那个呀。都选城堡，那你就选我们这边去玩它。帆船，一个水上可以骑自行车，还有一个任务来了，坐好。好，妹妹你们看了哈。好，你要找多少个啊，扣影？扣影，你要找多少个？5个。5个耶。5个要到食品街找5个恐龙，你就可以去玩了。你在那个食品街找到5个汤马士之后，你就是任务成功了。然后你要到食品街去。小个僵尸。你要去食品街。几只？5只。找5只僵尸之后，找。等一下，你们谁想当小队长？我想要。想全搞定。OK。来，走。因为我也在了，你们就没有那个自己做领队的责任。责任，你要有那个责任感，才可以做成领队，知道吗 ？OK。我觉得你为我们香港人争光啊！争光啊！加油！拜拜，拜拜，玩得开心啊！对不起，还有这个，你们都忘了。拜拜。没事吧？但我好像没哭哎，我是不是没人性啊？我还挺开心的。你快点进去，妈妈要去喝下午茶了。做得太好了，我很满意。我要热的拿铁，我们要冰的拿铁。